嘿，大家好，我是唯一叔叔。好吧，这个地方真的很舒适啊，这个水啊，拔凉拔凉的。我来的这个营地呢，离哪儿比较近呢？离这个老边沟景区非常近啊。你看它的名字叫这个地方呢，叫做快活林啊，烧烤露营基地，非常适合亲子啊，一家人来到这里面啊。这个假日啊，周末的时光，一家人在这儿烧烤，孩子们呢可以下水去玩儿，这是一个可以亲水的地方。我在辽宁本溪许多的营地都曾经宿过营，这一处的河谷的水质是我最喜欢的。我这一次来唯一的失误就是没有带上我的浮潜装备，要不然我也可以快乐的像孩子们一样。我退休以后算是彻底迷上了这种野外宿营的生活。这一次，兄弟带着他的孩子一定要跟我一起来。哎呀，我又在一处风景秀丽的地方啊，野外宿营。我的帐篷现在在岸上。我们的帐篷就搭在了河岸上，甚至车子也停在了河谷边上。我们把西瓜、水果、各种饮料、啤酒都放在河道里冰镇上，然后烧起烤炉，烤点肉串，喝两瓶啤酒，这是多么美妙的生活啊！另外必须要说的是，这个时候已经入秋了，早已过了汛期，所以完全不必担心会有洪流下来。像我这样的老宿营人，最愿意说的一句话就是"无痕露营"。这一处营地是一处收费的营地，而且真营地就配备了许多的垃圾桶、垃圾箱。即使这样，我和我的兄弟到达了营地以后，做的第一件事就是清理我们宿营点的一些垃圾。其实，每一位真正的户外爱好者都很爱护环境。那些随手乱丢垃圾，把营地弄得乱七八糟，然后呢，拍照给其他人炫耀自己也曾经露过营的人，其实本身就是垃圾人。所以无痕露营，任重道远。这个营地的好处就是，你可以什么都不带，就可以来啊。它的天幕啊、帐篷啊，什么都有啊，而且它的餐食啊。包括烧烤的烤炉啊，这些都可以提供，真不错。你看，还有这种吊床，太棒了。好嘞，我是文艺叔叔，我们下期再见。